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华，我现在在湖北荆州啊，这边叫金龙路，到这边看看，这边也有喝早酒的啊，这边但是是一个清真的牛羊肉杂面，小火锅的一个地方，喝早酒的，我看一下啊。这个清真馆子里边都有鲜的牛羊肉啊。这都是牛肉，看鲜的。他们在做这个，这都是属于叫马子是吧？这是打菜喝酒的，打菜喝酒的是吧？老板，你是哪里人呢？河南的。河南的哈，在这里做了多久了？在这边做20年了。20年了哈，他们这里边都喜欢喝早酒哈。你自己喝不喝早酒啊？我自己没时间。还没时间是吧？关键没时间喝。啊，牛羊肉。啊，这个汤是什么汤呢？骨头汤，骨头汤，这是羊肉的还是牛肉？牛骨头，牛骨头。这是牛排，这牛排哈，颜色真漂亮，就是麻肉，尤其金烧黄金块，哇，这个真的好，晶莹剔透啊。吃面喝酒都可以，吃面喝酒都可以，都可以。这是羊杂吧？这是羊杂。羊肚是吧？喝早酒的老年人比较多呀，生活比较惬意啊。喝了几碗了？喝一碗，总不能喝几碗呢？只能喝个三两酒。喝三两酒，你这点了多少钱的锅这是？大概20-30块钱。20-30块钱，这是羊肉的，是牛肉的？牛肉的，牛肉的啊。这小炉子还看着挺靠谱的吧？他要求你了，你看那几个情况的啊，那三一三回天天是才两块钱还跑到一回，别跑他，别跑他，别跑他，喝酒喝茶，对，跑到他。他的地方蛮新鲜的，好的，那我都退休了，早上起来喝点早酒还挺不错啊。嗯，退休了，那上班的肯定不敢喝了，谁能退休的人喝？退休了，50元。你这是什么玩意儿？这么一次？要耍了，我跟你讲，一个星期喝一次，一个星期喝一次，哦，年纪大了吧？就是你们也都是约好了，提前一天打电话约好了的。一个星期约一次啊，一个月一次，这个还是比较健康的。然后一次大概喝多少呢？一次喝三两酒。一次三两。那也就是一个星期打三两酒吗？就是在一起，我们菊花花姐在屋里头不喝酒，在屋里头不喝酒，在屋里头喝。他就是聚餐时候聊天嘛，没啥事干嘛，喝点酒意思的。喝点酒，几个老朋友，几个老朋友，你坐啊，聚聚哈啊，讲啊，讲么事是吧？你好。啊，看着特别有食欲。这是牛排。牛排。这是多少钱一份的？这是30块钱一碗。30块钱一碗。就是那个碗是吧？是那个碗是吧？对，就那个碗啊。现在牛羊肉价格是高，我生的肉都多少钱一斤了？生的30，牛排。小份凉菜。这个就是凉菜，小份的。这里面有啥？这是牛百叶。我们点了两个锅，这是一个清汤大味的，预计收款18元。羊你搞一点好吧？可以，羊搞一点，你看搞一点了，就是体验一下。陈老板，好，老马亮。这个好多呀，感觉我感觉他真的是
的精致的面店的人。清汤辣味的，我拿起来就好了。他这个，口感特别好，我喜欢吃这个。他这个，清汤辣味的，酱汁真的。来，牛筋啊，真嫩的。一口牛筋，你喝两口水。我来看看你喝两个酒啊，原来入味儿，真鲜，是吧？哦，那小酒不输啊，入口即化的。